每一个冬天就是高丽菜盛产期，往往是因为这产量过多，造成价钱不好。因此，农粮署为着要鼓励民众会当来消费，特别甲全国的农会合作，推广着高丽菜简单的料理活动。今仔日第一场伫草屯镇农会来展开，除了各组的家政妈妈做着无同款风味的高丽菜特色料理，也佫有专业老师要教你做高丽菜风味做法。营养够美味，所以农粮署是希望讲会当借此来刺激到高丽菜买去，也做过帮助咱的农民。农粮署署长李从龙以及草屯镇农会总干事萧中玉亲上围裙扮演着型男大主厨，听着老师的指导，要来做高丽菜烘肉这道料理，看起来是相当有气势，做过来推广营销高丽菜。高丽菜它本身它是一个非常好的食材，它含有那个钙、镁、钾、磷，还有维他命 A、C， 还有很多纤维质，吃了以后对人体很好。比如说高丽菜方的这个新饮食的这个料理的方式哈，非常简单的一个方式，让我们大家家家户大家都可以把高丽菜当一个主要的食材。今年受到树敌的以及杜鹃红太影响，高丽菜价钱起价加滚。加上风灾过后，农民大量来栽种，所以现在来进入大量生产季节，价格不是讲介好。为了来刺激高丽菜销售，农粮署特别举办这场料理的活动。高丽菜方是客家料理，那么因为真好做，所以讲不管客家人还是咱在地人，拢同款拢也要真好做这道菜，因为取材容易。除了是讲教导高丽菜烘肉的做法，来自全国各农会家政妈妈嘛，展现因的好厨艺，分别来推出两道高丽菜特色料理。不管是要用炒的还是煮汤，会使食到高丽菜甘甜的好滋味。今天做的这道菜是那个高丽菜烘蛋，很好，它的特色就是三滴。我们最需要的现在就是青食嘛。所以说我们做的料理就是让他吃的没有负担。我希望再借着今天还有跟老师学习这个高丽菜风呢，然后把它带回去我们永靖农会，那在我们当地作为我们的一个推广，还有一个推销的活动，这样子帮助我们这些农民呢能够促销这些高丽菜。农粮署表示，因会将食谱放起伫网络，希望大家多多宣传，制作简单又个好食的高丽菜料理，做伙帮助农民。记者林云新，长波多。